一点你，希望掌握永恒。一点你，希望掌握永恒。那你必须控制现在。62.2 口，永远不要出自于我们的口中。不管他有多坏，有多恶，你欲骂他，你的心就被污染了。你要想，他就是你的善知识。63.别人可以违背因果，别人可以害我们、打我们、毁谤我们，可是我们不能因此而憎恨别人。为食魔，我们一定要保有一颗完整的本性和一颗清净的心。64.如果一个人没有苦难的感受，就不容易对他人给予同情。你要学救苦救难的精神，就得先受苦受难。65.世界原本就不是属于你，因此你用不着抛弃。要抛弃的是一切的执着。